吗？我都猜不到哎、欸，天哪！哎、欸，你们怎么猜的啊？教一下啊！哎呦，好哦！这要等1小时才画得到我，所以我会让。我会多玩几场啊！哎、欸，好多人哦，满了哎、欸，10个哎、欸，饭要紧，你们可以先吃啊。超难的、欸，叫乔克白也来玩啊！克白无敌耶不，来胜哦！丸子，嗯？选字啊，那个玉啊，这个，还想猜？想啊，真的太多人了啊！好啦，不然再轮到我画一次就结束了，不然那么多人轮一轮，我应该要画到10点了吧？这样也好吼，这样撑到10点也不错啊。早打晚打，对啊，你越后面打分数就只有1分而已，所以要赶快抢。还打变色了吧？我在看聊天室啊，你们很哦。你看，这么快就一场了，来来来来来，继续继续继续。这位江大娘啊，很会画画哦。然后她说她是我很忠实的粉丝，我不知道是真的假的。有一次，因为我都是喜欢用匿名的方式去跟别人玩，然后就是突然。牛，然后他就突然说我是繁星之后，就开始说我是你的粉丝什么的，哎，又不知道是真的假的啊，反正他就是会常常在画猜的时候出现，我都有注意到他。啊，只是我每次进来的 ID 都不一样，哈哈。这些都是好恐怖的。画一个方块排1小时，会那么久啦？
只要画得像一点点，很快就被拉下来。你看这个人。还没完。对啊，哦，突然声音变小了，是不是？那这样可以吗？因为刚刚敲到，而且在喝东西。臭臭，你们很白目欸，那我要来，哇！我看一下 DC 哈，你们一群人都聚在一起吧，果然。其实你们真的想画画的话，真的多玩这个会有帮助啊。因为就是他会给，要练画画，你没有想法，就是他会给你题目嘛，你就自己想那个样子，然后去画出来。我当时就是在玩那个开心宝贝的你画我猜，就是这样子慢慢练起来，自己的想象力是这样练起来的啊。对呀，我是觉得蛮有帮助的啦。想玩基础想，骨架那些不说，想要先学会创作，就是画这个。我是觉得有帮助啦，啊，等你就是开始有一些想象力可以画出来之后，你再开始练骨架也可以。我觉得是来不及啊，反正就是我很多就是创作都是靠想象力这样子画出来的。对啊，我也觉得你画我猜很好玩啊。可惜就是开心宝贝的题库都是大陆那边的，所以很多像什么老抽啊、蹦极啊、无为不为都是大陆那边的语言。然后之后，等我，因为我那时候
是用内显在玩那个游戏，所以很卡，所以画出来的五画一个圈，可能就是变成很多边的多边形。开心宝贝很多人会作弊，对啊，啊没办法，可是觉得好玩啊。然后那时候，等一下哦，我那时候哦，换了电脑之后，想回去玩的时候，发现它已经倒了，结束营运了，就很可惜。好的游戏就这么没有了。哎，你画错了啦，你中间不能有那个哈。哦，快9点了哎，好快哦！可是我们还没第一轮结束哎，怎么有那么不要脸的人翘课还在这边玩啊？看到是死也笑，对啊。然后这个观众每次猜对，我以为我自己猜对，我就没有猜了。因为打繁星观众，然后繁星猜对，我就没有继续猜下去，才发现我自己没有猜到。啊，这叫什么东西？猜不到了啦，二根吗？哈？你们怎么会知道这叫甜菜？它不是叫甜菜根吗？为什么你们会知道啊？解释一下好吗？他想也知道是这个啊，有没有？是不是？想也知道啊。你看哦，通常这种东西会画到角胶，表示说它要呈现一个很大的东西在这边。所以像团团啊，或是其他人那种画，先画边边画角胶，他就是要把主题画在这里。讲法问题，哦，也是啦。这就是心理学，就是想画画的人的心理学，就是哦，这题我会画，然后先画个背景啊，有的没的啊，然后错就错在他是用蓝色的笔画出了这个东西，然后就知道这是冰，然后人家猜冰砖之后就猜北极熊了，像这个呢，就是我不知道，这个就不知道了，风。谢谢，我又猜对了。哎，江大娘，你是外面画到啊？想看你画哎。
之前都是跟你玩麦块跟那个。那什么？哦，白痴哦！我都放进，都换，那因为有。